不少朋友总被身体的小毛病困扰，却不知道是湿气在作祟。中医讲，湿邪粘滞，一阻气机。湿气在体内四处游走，停在哪个脏腑，哪个脏腑就容易出问题。今天就和大家说说湿气侵袭心肺、胃食的表现以及对应的调理思路。先来说湿气在心。中医讲，心主神志，若湿气蒙蔽心窍，就会扰乱心神，让人常会觉得精神恍惚，注意力不集中，还总爱犯困，明明没干什么活，却浑身提不起劲。部分人还会伴有胸闷、胸口发沉，甚至晚上失眠多梦的情况。这时候需要清心祛湿、安神定志，可以参考牛黄清心丸。再来讲湿气在肺，肺主宣发速降，负责通调水道。若湿气入侵肺部，就会影响肺的宣发功能，出现频繁咳嗽，咳出的痰又稀又白，还总感觉喉咙里黏糊糊的不舒服。有些人还会出现鼻塞、流清鼻涕，稍微一遇凉就加重。这种情况要宣肺祛湿，可以参考通宣理肺丸。最后讲湿气在胃，胃主受纳腐熟，是消化吸收的关键。若湿气困胃，就会导致消化功能减弱，出现吃一点东西就觉得胃胀不消化，还可能伴有恶心、反酸嗳气、大便黏腻不成形，粘在马桶上冲不干净。那这时候就需要和胃祛湿，可以参考香砂养胃丸。